人家都睡觉了，你看看，就他不睡。小咪，他腿上睡。温柔点。瞅啥？趴腿上。不怕。给个面子，来趴腿上，趴腿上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对，你看看，也很乖。看我叫小花啊，小花，你也过来。过来，来啦！好好的啊，来，摸摸。拿小枕头放这儿，你躺这儿，躺那儿了。小花，过来趴这儿，不趴了。给你这枕头，小花，来，给你。放这儿，放这儿，放好，这回躺下吧，你看，玩自己的行啊，别玩小咪的，别玩小咪。小花，不玩，玩会尾巴咋的？那么小气呢？小花吓坏了，快过来，快来！